是。昨天呢、啊？是。韩国瑜现在红到发烫的一位人物啊，在这个工商协进会发表了《南方崛起，高雄首富》，就提到了他要推国民党在失去政权之前的自由经济示范区。这个事情啊，跟你有关系的，我把它查了一下，他说是央行你们的主管业务是在这个区里面事业资金自由流动，区里面外国人不涉及不涉新台币的需求，由 OVU 啊 OSU 提供外国人服务。自从124投票的结果，我想很清楚的send一个 message， 全国人民告诉蔡政府说，我们要拼经济，不是要拼政治。很遗憾的是，蔡英文听无了，苏贞昌嘛听无了，好、哦，还继续拼政治，继续拼政，去拼这个要斗争，好、哦，所以这里面也很清楚看来。我就请教，我刚才已经跟你 brief 你一下了、哦、你说不定没有准备这个题目了，我知道你一定没有准备，我要问这个题目、哦、嗯，请问杨总裁，你对于我刚才的 comment 说，假如我们在推自由经济示范区，我再跟你讲一个背景，嗯，那时候国民党推的时候，民进党成立一个反对小组，那个小组的召集人就叫做陈其迈。现任的行政院副院长，你查一查 ，Google 一下 ，Google 一下，所以你要好好想清楚怎么回答哦。你的长官副院长现在他过去就是反对这个的，来，请你回答一下。我想哈，就是说刚刚啊麦伟呢有提到哈 ，OS OSU 对，还有 OIU 哎、哦、那当然了，也有 OBU 了哈。那我在想呢，这个是自由啊，资金自由的一个区域嘛哈、哦。那当然了，就是说以这个自由的金流的这个构想呢是非常好，是、哦、但是呢，现在呢，唯一必须要考虑的就是说是洗钱防治的一个问题。当然洗钱要去，要这个洗钱就抓钱了，洗钱。哎、欸，是。这当然是这样子、欸。哎、欸，是。是。那当然，如果说要让资金自由，是。那这个概念应该是没有多大问题的啦。所以基本上大方向，我可以这样结论吧？啊、欸，是。杨金龙总裁同意赞成韩国瑜市长所提到的这个自由经济示范区在高雄开始启动，唯一的就是要注意洗钱问题而已，这样对吧？啊，你刚才讲的就这样，让资金自由，我想的这个概念是本来就是我们都没有在区内是特别自由，别忘了 OIU 这个法也通过了 ，OSU 也通过了，那当然 ，OBU 本来就在做了，那当然了，现在就是说高雄要让这个金流自由，我不晓得这个它的含义是什么了。如果说就刚刚我们所说的 OBU 的概念 ，OSU 的概念。OIU 的概念，那这个我认为都已经都现成都是在那边的。这不仅仅这样子了啊、哦嗯，这个我们细节啊、欸，我们几位立委明天会开记者会，会阐述更详细的啊、哦哦，是更详细。那我们再来注意这个问题。总裁，我是提醒你啊、哦，是，不是只有韩国瑜这样子，韩国瑜领头羊这样做，那个黄伟哲啊，心痒痒啊，他也想要嘞。嗯。大家都想要哎、欸，嗯，过去就是五港一空，嗯，台北港、新北市也想要哎、欸，嗯，在区域里面等于特区，它的概念就是境内关外，境内关外这样的概念，嗯、这里面特别自由，嗯，人员进出自由，当初就是为什么民进党强力反对，就卡到一个说，因为中国大陆的人来这里比较方便，陆委会卡不到。我们民通这个民通兄啊，他等于英雄无用武之地，哎、欸，是在这个地方，所以啊，对不对？那时候当然不是陈明通了。以现在来讲的话，他是这个细节啊，我们明天再谈啊。嗯、欸，是好。